新好戏，天下父子情。哎，我叫小林，我伫东区咧卖鱼啊。哎，我今年32岁。卖鱼啊！好好吃哦。我觉得你不是来唱歌的，你来打广告的。哎，小朋友啊，你安尼讲过伤危险啊啦，阮大个 NCC 会无欢喜啦。看你这么有生意，就让你试试看啦。熟悉的日子，平淡的温情，我点不安的空气中，找出最后的可怜。刹那的声音，带你的紧来改掠走哦。我觉得小朋友上来不一定有加分的效果哦。他喜欢这对父子档的头一号，他喜欢这个深情永情的头二号。评审请举牌。观众的眼睛是雪亮的啦。那戴南屋五个勇猛母子档哦。我发现好台上有一个跟你穿母子装的呢。小黑母子是发生什么代志呢？后礼拜才会予恁知。